就把我们插班到公立小学去。我还很清楚记得我们在公立小学所上的第一堂国语课，就是有关早晨和公鸡的白话诗。他的诗是这样子的：喔喔喔，白月照黑屋，喔喔喔，只听妇人笑，哪闻穷人哭，喔喔喔喔喔喔。那时表兄和我3个人都已经会背诵全篇《项羽本纪》，就《史记》的一篇文章，项羽本纪很有名的文章。我去数一数，总共9200个字，他们全篇会背。但是上国语课的时候，我们还是要和其他6年级同学一起大沃尔特沃。在我们楼下就是小学1年级，他们的国语课我也记得几句：叮当叮，上午8点钟了，我们上学去；叮当叮，下午3点钟了，我们放学回。那时小学生们念国语还有朗读的习惯，所以早上早自习，晚上晚自习，只听了全校的孩子一边喔喔喔，一边叮当叮，好不热闹。各位，有教就有，没有教就没有。同样上学，同样教书，他同样做功课，你教他什么，他就是什么。胡适之的例子可以让我们做一个警惕。胡适之4岁就开始读古诗，6岁上私塾就开始背古文，到了9岁的时候读了3年古文，他自己就能自己看古典小说了。所谓语文教育，语文教育嘛，能够看古典小说，这个语文程度已经高了。2年之内，他偷偷的看完30-40本古典小说，一辈子的作文基础就奠定了。9岁，11岁的时候，他的老师就正式教他读古书，因为已经读了4年的古书了。以前读的是背，现在是自己读，已经有能力自己读了。老师教给他的第1本书叫做《资治通鉴》，11岁就读完了，到13岁就把《左传》读完，把《左传》读完了，大概这一辈子中国书都读过了，以后就是复习、综合、创造。任何以前中国读书人都在13岁之前把所应该读的书全部读完，一些重要的书都放在肚子里面。假如没有这样子的教育，这一辈子不要想要成为一个所谓的大人才，就没有了。大人才就跟这个人分家了。胡适之接受这种教育，他也没有变成书呆子。以后他的记忆力很好，学英文学得很快，所以19岁考公会留学，20岁出国去，到了27岁在哥伦比亚大学拿哲学博士。他凭什么拿博士？他写了一篇文章叫做《先秦名家研究》。诸子百家已经很困难了，名家更困难，没有高度的文言文基础，能够研究先秦名家吗？所以胡适之非常容易就写出来，因为13岁前就读完了，而且他写出来以后，美国教授看不懂，所以糊里糊涂让他通过毕业了。28岁回来北京当北大教授，他凭什么当教授？13岁之前的功力。他后来写了一本书叫做《中国哲学史》，他凭什么写中国哲学史？你能吗？不到30岁，全国闻名，凭什么？13岁之前受的教育基础。他去演讲，引经据典，不要带书的，从来不会错误，因为他至少会背1000首诗词，至少，其他的书不用说。在他成名之后，建议我们的教育部不要再让儿童读古文，从此以后，中国人没有胡适之，出不来了，出不来了，可怜的中国。胡适之读古诗长大的，你不是要写白话文吗？白话文不是写得很好吗？胡适之读古诗长大的，徐志摩、朱自清，白话文不是写得很好吗？读古书长大的，钱钟书、沈从文，读古书长大的，鲁迅、老舍，
读古书长大的，林语堂、梁实秋，读古书长大的，什么叫做白话文？不好好思考这一点，万事不得超生。他们能，为什么我们不能？我的孩子比他笨，全国的孩子比他笨吗？思想的问题，教育思想的问题。一个孩子，你教他什么，他就学什么。一个孩子的基本学习能力是吸收的能力，是海绵式的吸收，整体的吸收。你教他什么，都放在肚子里面，懂不懂？不懂，但是不懂就没有用吗？你看看胡适之好了，长大就有用。一个人会长大的，学的这些不懂的东西，他有70年去懂，你怕什么？但是现在不学，一辈子就来不及了。什么叫做生涯规划？这叫做读书教育的生涯规划。你要知道，现在所学的不是现在要懂，但是一辈子有用。而现在不懂的学习是不是很痛苦？我们来检讨这件事情。假如觉得很痛苦，不要学了，我们孩子太痛苦了。假如不是呢？你怎么说呢？所以以下介绍这样子的教育，我们不要再讲理论了，我们就很实在的，你应当怎么做？这种教育在台湾称为读经教育，就很简单，就是去读经典之作，其中教材是经典，教法是读。在我们大陆，一般人对经这个字有忌讳，其实你不要忌讳。我说就经常知道嘛，永垂不朽的著作嘛，你认为时代都可以有嘛？现在也可以有啊，但是现在如果没有这种经典人物出现，就没有了。所以不是古代才叫有经典，不是这样讲的。我们完全是开放的心胸，只要你是够格，你是够高、够深、够远，你可以感动千秋万世，你就是经，就这样。所以不拘经还是史还是子还是集，杜甫我们把它当成经来读，李白我们当成经来读，但是《红楼梦》就不大够，对不对？但是它在小说是经典之作，不过它比起杜甫、李白还差一点，我们就这样来选，这样来选经典之作。所以要选择教材是很简单的。我介绍大家选择的方法，我们没有固定的一定要这个规定你什么教材，我们又不是教育部，所以不规定。但是你自己可以选一选，与其教语文课本，不如教《三字经》。《三字经》读会了，语文课本就会了。教语文课本是没有用的。语文课本它幼稚园就差不多学会了嘛。所以各位老师，你的孩子、你的学生，如果有以下的情况，你要小心。什么情况？就是我们刚开学的时候发下语文课本，他当天就看完，而且看完3遍，他能够跟他的母亲讲语文课本里面的故事。我告诉各位，你这本课本就不要教了。怎么办？明天再发一本新的语文课本，要不然你在浪费孩子。我们下课的时候听小孩子在他的朋友之间讲话，他所讲的话这么流利，所用的词语这么丰富，如果他比我们的语文课本还要更高深，我们语文课本是在浪费他。他如果在家里看电视，他看自己的课外读物，如果那些的知识更加丰富，词语更加的优美，我们还在教语文课本，我告诉各位，你在浪费我们的孩子，你是有罪过的。所以
我们应该知道，学了高度的表达，低度的表达自己就会，不要学，你可以节省很多时间。所以教三字经，当然教包括百家姓、千字文这个所谓的同盟书了。当然是要学三字经、千字文、百家姓、千家诗，不如读唐诗。唐诗读好了，那些都不要学就会了，而且可以提升他的语文程度。但是与其教唐诗，不如教古文。古文会了，唐诗自己就会了。所以学唐诗浪费时间。你若要学古文，不如学诸子百家，因为古文作家都是学诸子百家来的，学古文作家是浪费时间。古文作家，你跟他平起平坐就好了，你拿来欣赏一下就好了，不要那么努力去学了，因为他不值得你努力。你要学诸子百家，不如学四书五经。四书五经学会了，诸子百家没有不会的。四书五经里面以四书为标准，四书又以《论语》为开头，所以中国人要读的第一本书就是《论语》。这一本书不读，枉费你是中国人。第二本书老子，第三本书随便选，这些经史子集随便选。我们在台湾，我介绍第一本书读《论语》，第二本书读老子，第三本书读唐诗。唐诗不是非常重要，但是给它好玩。所以附带读唐诗，千万不要那么认真教唐诗，那太小儿科了。好，教材就这么选。你说那怎么办？我怎么教？假如今天我只讲到这里，吊胃口，那简直是空中楼阁。我又不是专科出身，我又不是读中文系。我自己以前也没有很深的这个素养，我怎么可以教你？所以现在各位，今天我们来这里，最主要是学到教学法。这个教学法呢，只要2分钟就可以学完，而且保证每个人都会。所以等一下我们这个演讲结束以后，我们这个大门关起来。我们要测验，谁不会教就不准谁回家。我们一定要保证每个人都会教，要不然我们何必来这里坐2个小时呢？但是大家不要担心，只要你听2分钟，我保证你会，不会算我的，不会算我不会教，叫所谓名师出高徒。为什么这样子困难的书，这样子这个高明的书，而教法会那么简单呢？我刚才不是讲过了吗？凡事合乎人性，凡事顺乎自然，天地之间本来就是很简单的。所以我们的教学法就是顺应着儿童的心理，然后依照教育的本质，应该这样教，所以我们这样教，并不是说因为我们老师都很差，所以我们这样教，不是。是本来就要这样教，你的程度很好，也要这样教，何况你程度不好。所以这种教育本来就如此，本来如此。好，我现在讲，我们怎么样去教学呢？我们只要会讲一句话，就可以当读经的老师，就可以指导他文化的这个进度。不管你是老师还是家长，你可以把这句话交给你的同事，交给你们的家长们，同样讲这句话就可以教读经，而且教一辈子都这样教，效果深远，儿童一辈子都会记得你，都会感激你。